这张名为《寻根》的照片是王勤义的作品，里面是穿上这身服饰找寻最初的荣耀。听着他细细分享作品意象与创作理念，会发现照片不仅仅是记录当下，更是蕴含着许多思想。圆明会与考选部在国家考场的国考艺文走廊举办眼界之旅原住民族摄影作品展览，让应考人和陪考人在考试之余能够透过展览欣赏原住民族文化之美。等我有意识就是重视这个族群的时候，我自己决定就是不管是在作品或者是在任何的因为我爱艺术，所以任何的东西形式上我都想要就是有原民的成分在那个里面。然后就是一路因为高中大学都是跟艺术有关系，然后好不容易最后我想说在我的毕展大四毕展的时候我就想说冲一波了。然后大家也知道原住民有16族嘛，那我就想好大四就是要疯狂一下，所以我就决定就是在我的毕展作品呈现16族给大家看，然后让大家知道，一方面知道说这个族服每一族的族服的特色，然后一方面让大家知道说现在到底有几族。那其中里面就我是担任里面的泰鲁格族的部分。那从这整套作品的里面，我觉得有两个感动，一个感动是当我穿上自己族服的那一个瞬间的时候，然后在街头被人家看，用异样的，因为他们会用异样的眼光看着你，因为你很莫名其妙穿着一根这么美丽的正装在路上走路的时候，然后我又在捷运里面，然后又在路上，然后又要过马路，然后就是那个心情很特别。然后但是走到最后，我觉得我就是要展现给大家看我的服装，我的正装就是这么的美丽，然后就呼应到这次比赛的一个主题。虽然就是我是泰鲁格族的族群，虽然外表不像，然后讲话也不太像，然后但是我愿意尽我的本分，慢慢找回遗忘很久的根，这是不容易的，我知道，但是时间就是这么长，我还是有时间可以去弥补我心中的那个遗憾。那根是所有的一切的一个原点，拥有这个就是原民血统是我的荣耀。对，尽管没有身份，我觉得也无妨。这个我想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国军在招募人才会做广告，但是我们做公务人才的招募从来没有做过广告，所以我们就需要透过这样的开箱方式，让各部会，让包括地方政府为我们国家社会所做的事情，让大家更知道。那今天配合我们原住民的特考，原住民委员会感谢我们丽江巴鲁尔的主委来这个大力赞助这一场活动，那先提供我们原住民族文化之美，让大家来进一步的认识。那当然相信以后如果有机会也可以让大家更知道我们原住民族委员会还有原住民族在部落的工作，公务体系在部落工作，能让大家更知道更了解。那我相信也会有更多人希望到原乡去工作，来服务我们原住民，服务我们台湾的社会。很多我们的原民通都知道，以为以前考试院考选都只是考试的地方，结果现在连我们的文化都透过这个地方来做介绍，很贴心的让我们考生心情不好考不好的时候还可以来看一下，或者是休息一下，搞不好这边也有考古题可以看得到啊。一定有，一定有。所以光这一点哈，我们原民会同仁用掌声谢谢考选部安排这么好的地方。最后，真的，原民会或者是地方政府今天有这么多的行政人才，这个是40年来、30年来、20年来，每年哈考试院跟考选部为我们举才。考出非常优质的原住民的行政人才，让我们行政工作做得越来越好。展览共有44件作品，分为4大主题，岁时记忆呈现原住民丰年祭、火神祭及飞鱼祭等文化内涵，传承族群文化与认同价值。山海景观以原住民部落为主，感受大自然节奏。部落风情透过原住民生活的微观细节，感受文化的丰富与活力。人物服饰则呈现原住民的面容及服饰特色。我想我们政府成立的原民会也是要凸显彰显这样的精神，对我们原住民文化的重视，原住民族的重视。
所以今天呢，我们很高兴啊，这一个原住民委员会在我们考选部大楼主办这样的活动。那今年的原住民特考，啊，我看了资料，今年有1551个原住民考生来报考，啊，数目比过去两年稍微多一点，啊，因为我们为了要确认。确保这些来报考的原住民他真正的原住民，所以我们过去两年加了这个语言的门槛，啊，所以使这个报考人数一下子掉下来，但是现在慢慢的又回升，我觉得这个很重要，透过语言的确保认证来维持保护我们原住民的文化跟语言，这是很重要的关键因素。当然我觉得最重要的目标，我们希望由我们的原乡，这是由我们的原住民的乡亲来担任原住民治理自己的原乡，这是更重要的一个地方，建立这样的一个平台来共同讨论或者是研拟我们现在原住民考试的一些相关议题，比如说，我们的那个不足额录取的，或者是说当时我们非常担心的原住民考生的那个报考趋势越来越低。刚刚欣欣委员特别提到了，就是我们有很多议题必须是找教育部、我们考选部，哦，还有保修会，哦，当然还有用人机关，我们原民会副主，我们原民会一起来共同研商我们现在所面临的一些议题，哦，那去年一整年下来我们有很多，比如说教育部那边我们就透过也拜托教育部在透过这个原住民学生资源中心，哦，它有一个跨区的一个联盟，那协助我们跟所有的原住民大专院校的学生，鼓励他们来参加原住民考试。这是国家考场为了增强与大众连结，提高考场附加价值，三楼设为国考艺文走廊，借着国考意象与人文艺术结合，让各界快速认识国家考试严格与发展，同时作为应考人减压疫情的空间。记者翁俊台北报道。